事实证明，男孩子的喉结真的不能摸。大大，这个不能摸。我跟你说了吗？不能摸。不摸就不摸呗。大家晚上没事吧？等一下，把手给我。你这是不让摸吗？现在不是没有多少人吗？那是什么感觉呀、就是。终于知道男孩子的喉结为什么不能随便摸了。测试坐电梯时放开男朋友的手，哥哥一直在玩手机。你女朋友都快没了，竟然还在玩手机。终于发现我了，送你一个公主白白。天空是微蓝色，窗外有钱。Later。你跑哪儿去了？我找了你半天。谁让你一直玩手机的？我保证以后不玩手机了。你也别乱跑了，好吧？自己看，今晚是要看的哟，可不是我自己要看的。那晚是你生日，你自己看吧，我让每个石碑 ，Operino 为你疯狂，石碑的可乐，啦啦，让你爽，石碑的海浪，浪浪，让你浪，石碑的冷气，气气，石碑凉，石碑的冰块，快快要疯狂。那现在给我看你的。EDM。夏天到了，是不是也有女孩子喜欢这样？你干嘛老学我呀？还学吗？和男朋友在一起久了，真是什么玩笑都敢开了。你完了。第一次和男生去饰品店是一种什么体验？事实证明，当你没化妆的时候，一定会遇到你的男神。怕不呀，怕不呀。怕不呀哦那冷那冷大哥们还记吗哦那曼哭曼那给都够一陪留着三郎四路给哦那嘎都一不给吗
了吗？三二一，开始。谁最可爱？谁追的对方？谁是亚洲醋王？谁的前任多？谁最粘人？谁的追求者多？谁最爱生气？谁长得最好看？谁最爱对方？